New Year's Eve celebration in Kazakhstan? VVTVO 两岁了。Ladies and gentlemen, Umarai, China, represented by Bao Chunlai. 好，各位观众，中国队和印度尼西亚队的第三盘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这盘比赛是单打，由中国的鲍春来迎战印度尼西亚的索尼。现在背向观众的，穿着黄色运动服的是鲍春来，23岁，1米88。印度尼西亚的索尼21岁，身高1米73，鲍春来世界排名第6，索尼世界排名目前是第19。出界。这两名选手的打法的特点呢，我们还是先请陈悦教练呢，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鲍春来的打法，从鲍春来的基本功，在这个中国羽毛球界是比较好的，首发的这个合理性肯定会比较好，所以他产量比较细腻。拉四方这个突击进攻这个打法还是比较好的。但是他有时候就是在进攻的时候的凶狠性不够果断，索尼打法呢就是比较干脆，也是比较典型的印度的打法，抢完以后呢后场起跳进攻，他的进攻意识比较强。这个从这两名选手之间的历史比赛的情况来看，鲍春来保持了对索尼4战全胜的这么一个记录，但是今天在这种大赛当中，又是在21分制的情况下，看看谁能够临场发挥的更为出色。3-3。现在大的比分，印度尼西亚队是0-2落后。好，下面换上了这个比较年轻的这个单打选手，21岁的索尼，他的进攻实力还是比较突出，比较敢打。网带上，弹在了对方场地上，也是一个比较幸运的球。现在是双方打成4-4。从这个开局比赛到现在，鲍春来保持一种良好的一种竞技状态，跑动也比较积极。另外今天已经有2次主动的杀球，对，技术强的还是比较好。进攻上现在看来也是在这场比赛里面有所加强。坐在比较瘦的刚才印尼的这个教练就是佐哥。刚才已经介绍了鲍春来的技术好啊，所以他善于控制，他能不能把对方调动住啊，控制好对方的这个进攻。
回球没有过，现在比分是6-5。多拍多回合的情况下呀、啊，索尼并不占优势。对，鲍春来可能要注意一点，索尼相对的回球速度啊比较快，尤其是近身球，所以帮他准备要快一点。好球，好的，好的。你加强主动进攻，对方对你原来这个打法上的这种准备，可能对你这个比较多的杀球呢也是准备不足。对，鲍春来就应该第一个坚持自己拉开四个点的打法。然后从中寻找进攻机会，尽量减少跟那个索尼打平推平打平抽这个球。好球，好球，头顶一点啊，这个又是个很成功的战术。对，这段给人感觉到这鲍春来比前几场比赛相比较而言啊。战术打法更为灵活，啊，除了场上的这种旺盛的这种斗志，在队友连胜两盘的鼓励下吧，今天他自己打的也比较积极。这个判断错误。现在比分是7-8。从电视屏上打出来的这个索尼这个英文名叫昆科罗。索尼，发球，发球，头顶的这种斜线的啊自杀自掉的球，让对方很难受。这个鲍春来因为他的手法，非常好，很细腻、啊，很细腻啊，所以说当他抢到点以后，一发力以后，他这个球的尖锐性是非常强的。像刚刚鲍春来这个头顶点这条线，光靠力量，光靠是做不到的，必须要很好的这个手上控制能力。哦，这还是有一次判断上出问题啊，因为对方那个可能有点逆风，所以他发力以后，你感觉这个力量很大，他可能飞行的过程当中，由于受风的这个影响啊，他又落在了界内。那索尼两次。这个通过推压高球，这个鲍春来头顶区，大家注意他这个战术的路线的变化。对，在这个多拍过程当中呢，自己包括判断上的失误，或者是自己处理无谓的这种失误，都会影响到你的比分的进展。大豆网前球啊！啊，点位。第一局也是打的难解难分。从对球的这个控制上啊，打多拍多回合这方面呢，鲍春来发挥的更好一些。索尼呢，在进攻的速度上略占优势。这样是11-10，到了暂停的时候，是印度尼西亚的索尼呢是领先一分。鲍春来在前10米当中应该和战术这个控制的能力还是比较强的，
但是在这个后半段的时候，两个头顶区判断错误，这个对这个影响是比较大。还有最后这一拍头顶区的空杀接外，所以鲍春来在这个后半段，就是后半段比赛中，应该首先要注意到自己手臂压鲍春来头顶后场区这个路线的变化。第二点呢，这个在适当的地方自己的球拍有点失误。那同时呢，最重要的话，还要自己要加注，把自己的士气打起来，保持一开局到现在这种良好的士气保持下去。现在大家看到的是2006年的汤姆斯杯比赛的第一场半决赛，中国队迎战印度尼西亚队。北京时间今天下午的4点，我们还将为您转播是丹麦和马来西亚的另外一场半决赛。这两场比赛的胜队将在后天，就是5月7号北京时间中午12点开始来争夺冠军。汤姆斯杯羽毛球团体比赛最初呢，我们介绍过是采用9盘5胜，5场单打4场双打，分2天进行。84年以后是5盘3胜，先进行3场单打，后边是2场双打。92年，鉴于当时在5届比赛当中，中国队多是靠单打在前3盘就一锤定音了，所以国际羽联从92年开始修改了赛制，把原来的3单2双的出场顺序改成了单双单。当年呢，马来西亚队就一举夺得了汤杯，那么这次仍然是采用单双单的这么一个顺序。这是在非常被动的情况下，靠顽强拼搏士气打出去球。另外，这个他扎实的这个基本技术是分不开的，所以他的技术好、打法细腻的特点呢，在这个回合的较量当中充分的显示出来了。刚这个说到这个汤杯的出场顺序的时候，在比赛前的将近1个月，我们才知道又改为单双单。在这之前，他们国际羽联告诉我们，我们一再核实，他都是3场单打之后2场双打，所以这个对我们这个准备队伍啊，这个准备战术啊、排阵啊，也感觉带上很大的变化，制造了一定困难。那据说他们还把这个一对于说你们这个外事部的人在翻译上出现了这种失误，理解上有错误。我们一再核实。一再核实，把他们的传真给他们看，电话，因为我当时对这个就有疑问，因为别的队反应过来不是这样子的，后来事后是他们自己说，是他们自己的这个人呢说的时候呢，他们领会意识没有领会对，我们这个资料都留在我们手上。其实李永波教练还是很大度的，他曾经提到，他说这个从羽毛球运动的发展来看啊，单双单，这样有利于这个项目的均衡的发展。对的啊，如果一个国家单打特别强，那我不用打双打就拿到比赛的胜利了，对于这个运动的这个发展的前景是不好的。所以从这个角度呢，他认为应该也是赞成这个改成这样一个出场顺序。对对。但是他认为不要针对某一个国家啊，就你这个国家实力很强了，我就针对性这么强。当然，就是任何一种赛制呢，只要你这个整体的实力强，就像我们的领队李卫国，包括刘凤年书记也提到，那也我们也不怕改啊，因为有凭借实力嘛，这是打团体赛嘛。现在索尼又追上一分，比分12-15。现在场上比赛进行到现在，双方的体力呢都有点消耗，这个时候要看谁在后面能够保持良好的竞技状态，还有保持充沛的体力，在这个基础上呢，把这个战术引出来。所以包装呢还是要自己坚持自己多点控制、拉开突击的这个打法。应该说他这种战术策略是对头的，对头的啊。但是可能呢，因为分数的分项的问题，他没掌握好。调动往前啊，采用搓球啊、勾啊，一会儿又平推后场，
来控制对手，使他没有更好的这个杀球机会。啊，这个动作也是给人感觉要平击啊，平抽一拍，然后突然一个剪力，吊球到网前。其实我感觉在这一段鲍春来拉了个上部体验是比较好的，但是应该适当的可以增加点进攻机会，让自己的分数能涨一涨。否则无谓拉的话，好的，传到他身上。拉的目的是要传到更好的进攻机会，所以有进攻的还是应该把握果断坚决抓住。不过今天这个鲍春来在场上给人感觉比以往打得更有霸气，对啊，显得信心也很足。当然这个比赛呢也不会很轻松的获胜，因为印尼整体的实力以及像索尼这样的年轻选手也是很有冲击力，他的排名也在世界前20名啊，目前是排在第19。现在也在注意调动鲍春来，对啊，从平时凭借自己手腕上的这种细腻的功夫啊，两次呢是鲍春来在接球的时候出现失误，来不及回球。现在双方到第一局的关键时刻，16平。就是打到了界外，好球，头顶的一个斜线的点杀，这球打得非常漂亮。这个球很明显，包括他占据了场上移动场内的这个优势，在大胆反应进攻，就效果非常好。头顶点杀这一拍啊，真是动作员看得非常舒展，加上本身将近1.90米的身高，身高臂长，动作很潇洒。啊，又一个漂亮的平抽，这球打的索尼有点措手不及了。现在是19-16，发球，上来出一拍。说鲍春来的防守很稳健，好球，还是利用非常漂亮的头顶的斜线的这种点杀，把这一分拿下来，现在是20-16。这个球的关键点就在对方三个往前扑球的情况下，鲍春来顽强的这个防守把它顶过来了，最后才为了后面的进攻呢创造了一种更好的机会。今天应该说发生了比较大的一个变化呢，你像我们在小组比赛的仙台的比赛，包括在日本的前一阶段比赛，它主要是以控制是吧调动对方这种打法为主，那么今天在进攻上显然是加强了，对，而且效果不错。索尼这盘突然进攻，速度打得很快。现在比分是20-17，好球，鲍春来往前抓得很紧。一个扑击成功，21-17，这样鲍春来是先胜了第一局，从小分来看是1-0，中国队领先。这个中国这个第一局比赛很明显看出来，鲍春来很好的体现中国队在准备会上的这个指导思想，要打出自己的士气，要体现中国队的霸气。第二点，从总体上来说，鲍春来的
这个在第一局比赛，鲍春来这个很好的体现中国队在准备会上的这个战术指导思想，首先把士气打出来，打出中国队的霸气。那第二呢，鲍春来从总体上来讲，拉开索尼四点，寻找进攻机会的体现比较好。那第三点，鲍春来注意一下，就是在第一局后半段的时候呢，鲍春来有两个球头顶区被球队控制了，这要注意。现在第二局比赛马上开始，鲍春来先发球，往上一个直线杀球，再挑后场。索尼这球打得也很巧，后场起跳，给人感觉是要重杀的这么一个一拍，所以他这个动作的有一定的隐蔽性。鲍春来2000年的时候就获得了世界青年羽毛球锦标赛的冠军了，2001年是丹麦羽毛球公开赛的冠军，2004年是汤姆斯杯冠军的成员啊，而且是瑞士、日本、中国公开赛都获得了第二。好球，第二局开局以后，鲍春来比较明显的增加了进攻的这个次数，因为可能是他也觉得第一局的这个后半段真的掌握的机会掌握比较好，但是呢可能进攻可能会得分会更快一点，所以他第二局开局的选择了这个加强进攻的这个战术指导思想。好球，杀一拍，然后往前再放一下。因为鲍春来这笔球强点很高，对方不敢动，所以他一放往前，对方已经没有时间来启动了。这个也是个比较优秀运动员一个首发好的运动员一个很重要的标志，他在很短时间做出推球或者放网动作。啊，这球他抢得很快。界外啊，这球是打到界外，对，现在比分是4-2。好，界内，界内，今天已经有两次了，这显示了这个鲍春来他非常好的这个手法，啊，基本技术。这个球鲍春来已经很被动，他本能的凭本能一个反应。索尼现在也是在第二局啊，第一局已经丢掉了，要加快进攻的节奏，加快速度，来力争赢得比赛的这个主动。好球，扣一拍，杀一拍，完了掉一拍。啊，这个球太讲究角度了，角度是很好的。像索尼相对于陶菲特来讲，他的这个下手防守的移动跟动作的协调性要强一点，所以要这个进攻派他来讲应该要找到更好的机会，更果断的进攻才能得到好的效果。连追了几分，现在第二局双方要打成了5-5。在第二局鲍春来5-2领先了以后呢，明显索尼的加快了场上的移动速度，所以他的球的这个凶狠性有提高，有所提高。哦，这球想往前扑一下，时机稍微慢了。
这个角度可能也不太好，哎，对方球质量也力挽不是那么高。索尼在2-5落后的情况下，现在已经连追了5分。这个时候鲍春来是不是可以考虑通过换球来阻断一下对方的比赛的节奏？这球正好打在这个角落上。这段索尼的进攻打得很凌厉，对，他这个很明显在第二局，给人感觉鲍春来这段呢在体能上好像有点下降，是他的一个困难期。这个还是确实第一局赢了，第二局开始领先啊，这个时候还不能松，因为对方还是在进攻上很有特点的。这球又是擦网而过呀、啊，擦网过去，连得了8分了。这个时候应该运动员可以换一个球。这个换球还是裁判同意不同意？先让裁判员先讨论一阵子，比赛时间就实际上客观上已经阻断了。现在打得不是很理想，连续丢分，丢了9分。现在是变成了11-5，对方领先进入暂停。这个在第二局的开局，鲍春来还是比较好，还是比较亮。很明显，在鲍春来5-2领先以后呢，索尼加快了场上的移动速度。这是一个，再一个，鲍春来在打的过程中呢，这个进攻性没有体现出来，拉四方球的时候呢，失误比较多，所以就让这个分数啊，这个连拿了9分。这段中波教练在暂停的时候有可能会提示他在哪一方面要变化一下。这个时候场上首先鲍春来把自己的场上的这个速度士气啊再重新调动出来，不要那么沉闷。这球往前球没有办法防守了，对，他对方放网球了，放。现在比分是12-5，5-2领先以后，鲍春来再也没有能够折分，到现在为止。还有一个鲍春来可以尝试用一下自己强攻的办法，去过一下子，就改变一下，改变一下打法是吧？对，看看效果怎么样。好球，这很困难的球盘。卡的，好的，上网再一扑。因为从第一局一直到第二局开局，鲍春来拉开四方的这个球的这个战术的这个效果还是很好的。但是对方这个变化的时候呢，我们想也要考虑根据这个情况呢，可以产生相应的变化。现在我们再给大家介绍一下呢，您现在收看到的是2006年的汤姆斯杯比赛的半决赛。是中国队和印度尼西亚队交锋，这是双方的第3盘比赛。前两盘，第一盘是单打，中国选手林丹以21-16和21-8直下两局，战胜了奥运会和世界锦标赛的双料冠军大名鼎鼎的陶菲克，为中国队拿下第一分。第二盘是双打，中国的蔡赟、傅海峰迎战印度尼西亚的卢卢克和阿尔文，结果中国的这对组合以24-22、21-17，也是连下两局，战胜了印尼的卢卢克、阿尔文，使中国队以2-0领先。现在您看到的是第3盘，又是单打，因为这次比赛是单双单双单，如果打满5盘的话，那么鲍春来
第一局是21-17获胜，现在是第二局，他的对手是印度尼西亚的年轻选手21岁的索尼，现在是14-6，索尼在第二局大比分领先。这局鲍春来曾经是5-2领先，但是在那之后到现在只得了1分，而对手已经分数涨到了13-15啊，到了15分了。从这段比赛来看，索尼主要在往前呢站的比较，除了跑动节奏比较快，比鲍春来快这个之外呢，往前控制的比较好。好，现在，所以鲍春来第一个呢要想嘛，就我抢了往前，我也比你快，或者跟你持平，或者就是首先这个拉开后场，不跟你斗往前。现在比分是8-15，往前搓出了一个高质量的球。现在您是回球没有过，这个鲍春来就是很明显，也加强了往前的这个抢网主动性。索尼，你看出现机会以后，他这个连续进攻，加快速度啊，抢攻，连续攻，这个能力还是很突出。他的手上摆数平抽打的能力比较强，要想办法过头拉开他后场。这个时候鲍春来还是一个是要加快场上的这个移动速度，第二个还是要有信心，有自信心。只要尽我的努力，能够把分重新再追回来。啊，你看接下来这头顶的直线杀球，勾一个对角，好球。这球对方是打在网袋上，虽然弹到了鲍春来的场地上，但是正好是一个半场球啊。那这个球鲍春来很明显做出很充分的准备，并没有是因为对方扑球我就不准备了，所以他这个比较好的把这球夺过去。这在鲍春来反而在比分落后的情况下放开了手脚，很耐心，很坚决。现在是12-16。好球，机会。这个拉开后场倒是很成功，现在是13-16。这一局曾经让对手连得了9分啊，在那个局中的时候，所以现在鲍春来又逐渐把比分追上来，还落后3分。先控制对方的后场，平冲，好，好，行。反手调往前啊，平击直线。这分球索尼采取了很强的这个踢掉跟拉后场的球啊，现在他也是想通过这个换球啊，延缓一下中国队连续得分的这个势头，这都是一种心理战。所以是队员在场上啊，有时候这个高水平的运动队运动员之间啊，技术上应该说相差无几，就看一个临场的这种心理上的状态，这种微妙的变化
可以直接导致比赛的这种变化。这球在准备接球的一瞬间，鲍春来判断上还是非常准确，一收拍这球是界外。现在是15-17，第一局是21-17，鲍春来获胜。现在总的大比分是中国队2-0领先，林丹赢了第一盘单打，泰云傅海峰胜了第一盘双打，现在是双方的第三盘。再挑对方的后场，放网前，这球应该说战术的思路已经打出了，但是非常可惜最后这个一拍没有处理好。对，这控制得很好。在羽毛球21分每节得分制进行了以后，这个规则产生相应的变化。运动员在场上呢，以前呢，因为我想喝水可以暂停一下比赛，现在已经不允许了。他只能借着这个每一个球的当中呢，擦一下汗，短时间的。你看裁判在追踪运动员上场，这个对于运动员在中国在平时训练的时候就很注意这一条。11分之内呢就不允许再停顿。前场勾对角突击，没有机会再过渡，但是索尼啊，这个机会抓得不错，也是加快了反击速度。只要是你回球的质量稍微差一点，他这个攻击的这一盘啊，速度比较快，而且有些线路的变化，动作的一致性啊，就是隐蔽性比较强。索尼在掌握到进攻机会的时候的凶狠度还是比较强的。现在比分是19-15，索尼在第二局领先4分。好球，好球！这个正手的斜线点杀非常成功。鲍春来应该坚持自己的打法，拉开四方球多点空隙以后寻找这种机会。那这个球尽管力量不大，但是出手时间很快，同样达到了很好这个出奇制胜的这个效果。机会，好球！这个抢发，对方回球质量稍微差点，连续进攻。在这点上，今天鲍春来比以往要做的坚决，打得成功。对。现在又一次把比分破近，17-19。索尼也是很有经验啊，尽管21岁，啊，知道利用这个延缓一下比赛的这个进程和对方的节奏。好球，坚决在发接发这个环境上打得主动一些，恐怕今天他的这种打法也多少出乎对手的这种预料，因为以往他是更多的打控制嘛，今天主动的抢攻意识很强。好，这个难度很大的球接过来了，过渡一下，好球，利用对方这个回球质量差，现在是鲍春来在非常被动的情况下把比分追到了19-0。这局如果能够拿下来确实不容易啊，曾经是大比分落后。对，在这么的困难情况之下，今天看来这种思想准备，不管这局胜负，确实打得很出色。
反手跳往前，这球还是索尼把握住了机会，20-19。鲍春来还是应该减少跟他打低周挡球的这个机会。往前，漂亮，往前漂亮的扑击成功，现在要把比分追成了20-20。今天鲍春来打的比以往给我们的印象感觉要坚决的多，尤其是在进攻方面有了很大的改变。对，在场上保持了很高密的斗志。对，在尤其在困难时候一样坚持，一分分咬牙顶过来。界外，界外球，这样鲍春来在经过了这么艰苦、这么被动的情况下啊，实现了这个逆转，现在是21-20，超出一分，把比赛带到了赛点。挑对方的后场，往前搓，这球索尼判断很准确，在往前的扑杀成功。现在变成了21-0。这个比赛真是在瞬间啊变化很大，使这场比赛始终是悬念丛生。21-0，哦，这球索尼先发一个转球，然后已经做好了这个抢攻的准备了。因为索尼的节奏比较快，所以鲍春来还应该在避免打进和他平抽挡的这个球，拉开他后场再找进攻。22-21。找后场放往前，对对，这球好像打在拍子的边上了，我们听到的声音都不对了。现在是22-0。刚才这个球呢，两个队员其实打都很耐心。这样应该说又为鲍春来赢得了时间。好球，好球，也是一个发球抢攻的战术成功了，23-22，又到了赛点，看能不能拿下这关键的一分。这场人们认为是一场恶战的这个半决赛，这大比分，中国队2-0领先。加强进攻，找到后场，这球打到界外，这样鲍春来一向比较内向的小伙子在场地中央就跳起来了，24-22，在非常被动啊、非常艰难的情况下，他是反败为胜，实现了这一局的大逆转，从而以24-22拿下了第二局，这样总比分中国队就以3-0战胜了强劲的对手印度尼西亚队。恐怕这也是使人有点意想不到啊，因为原来想到这场球有可能打到四盘，甚至第五盘，甚至打到第五盘的决胜局，因为印度尼西亚队也是非常实力非常突出的。对，这样没想到中国队今天呢以3-0战胜了对手，率先进入了决赛。他们将在5月7号北京时间12:00，在东京体育馆同等一会儿北京时间4:00下午开始的这个丹麦队和马来西亚队的胜队，来争夺本次的汤姆斯杯比赛的冠军。届时呢，我们也将现场直播，明天我们也将在北京时间的12:00来转播尤伯杯的争夺冠军的比赛，是中国队和荷兰队交锋。那么等一会儿在下午4:00，我们还将为您送上是马来西亚队和丹麦队的比赛，也欢迎大家到时候收看。那么今天呢，我们现场的转播实况转播呢就到这里，我们也非常感谢转播顾问陈月为我们带来的精彩的点评。
这场比赛呢是孙正平为您带来的解说。好，观众朋友们，再见。好，谢谢大家，再见。